忙什么呢？怎么还不睡啊？嗯，明天如果下雨的话，就要用到备用方案，我正在核对呢。嗯，那对的怎么样了？嗯，快了，还差一点点。一点点？嗯。赶紧核对完，赶紧去睡觉啊！从下午到现在，都多少个一点点了？那，喝杯热水，别冻着了。 你不睡觉吗？嗯，我没事儿，你忙你的。这么做多没效率啊！那、嗯、些标记完的，嗯，在电脑上做好记号。嗯、快进去。哪个？这个。这个。对，是这个。 别动，许个愿吧。嗯。 睫毛是上睫毛还是下睫毛？我妈说，如果是上睫毛的话，要往下扔，下睫毛要往上扔，这样许的愿望才会实现。我还真没注意。<laughs> 那吹掉就好了。哎，等等，我们继续。 地方不够细的，啊，增加一些条款才对。嗯。 睡着了？你觉得我怎么样呢？你喜欢什么样的男孩？这是小董啊，我们公司的，刚跑完业务。其实最开始见到你的时候，觉得你特别的单纯。 也特别善良。老总，这是水，别喝这个。我为了自己不认识的人两肋插刀。做人呐，不能没良心，我得救。再到了后来，又遇到了你。 其实我有点小小的失望。不要搞这些花里胡哨、没用的东西，有这时间做点真正有意义的事情。好。这么多年不见，觉得你自己已经被社会磨平了棱角，变得有些油嘴滑舌。您看您，您高大威猛、帅气，您。 我就是牡丹门口的哨兵，十字路口的信号灯，医院急诊室的大夫，街头的 ATM 机，二十四小时随时为您待命。像小狐狸一样。但是再到后来，对你越来越了解。 发现你还是你，只是把最重要的东西都藏在了心里。所以，恩，你真的不喜欢我吗？